挑战随机找一个路人拍戏，今天要拍的是一起来看流星雨。采访你一下，就是你想不想演戏？我不想。你不想？真不想。一个小姑娘脸都整红了，不好意思。在上班，没有空。电视剧你一下。我待会儿还有事情。你好，可以采访你一下吗？你想不想拍戏？不想。我没有。拍个戏。你们呢？都不想。小野，采访一下，你们想不想拍戏？什么戏啊？拍个剧，偶像剧，跟我们一起拍个偶像剧。你来当女主角。你来当女主角。对，你当女主角。真的吗？谁啊？我们要试一下。可以啊，浅试一下吧，我没有什么经验。没事，我们有老师可以教你，那就耽误你好不容易试一下，对吧？可以吧。走。Nice。不要紧张啊，我们现在先去做一个造型。让我为你唱一首歌，全世界都陪你听着，这是爱，你会明白。流星飞，带我飞。慕容云海有什么台词？我慕容云海，对着天空，对着大地，对着鲜花彩虹发誓，我这一辈子只爱出去一个人。喂，有人转啊？第一，我不是转，我是愤怒。第二，我不叫喂，我叫初一徐。第三，请你们不要找我玩这无聊的游戏，不然我一定会让你们变真的猪头。完了？完了？看来你不是脑残啊，还能数到三啊。好了，别跟他废话了，我们走。